此良辰。你怎么来了？怕你在店内孤苦伶仃，特意来探访一下，陪你聊聊天。喝酒了？今日本主神颇有雅兴，小酌了几杯。坐下。该以什么表情示人，所以干脆没有表情。你还记得吗？当初你还问本尊，为何要将封印玄衣的功劳算到你一人头上？你终于想说了。有多自卑，就有多自负。你如今神脉大开，功力大涨。之前那些故作顽劣的戏码，日后莫要再上演了。本尊都替你心累。还想聊吗？不聊了，你太会聊了。要不要学点新的招式？除了修炼，咱们就不能做点别的吗？什么意思？比如说，星星。看星星。吊碗山的星星最是好看，可你却从来没有带我看过。你若想看星星，自己去便是，为何还要我带？你就要带我去看。我知道有一个地方，比六华山更好。让我情思绪牵引，温热掌心握紧，抬头时也吻过的流星，长长身影，朦胧中依然清晰，寸一寸光阴换回你，一生一默总是本尊脸上有花，待你酒醒了，我们就回去。等下一世晨曦，重新再相遇，毫不犹豫，银河里陪你去远行，听彼此感应，靠近，三言两语。若如此良辰，若如此美景。